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娜娜。根据大家建议，我决定试着把以往的文章做成视频版，方便大家观看。圣诞节快到了，我们就从名画里了解圣经故事开始吧。西方绘画，尤其是文艺复兴时期的绘画，大部分是宗教画，如果不了解圣经故事，很难去感受画家的表达。宗教画有几个常见主题，我们今天聊第一个，天使报喜。天使报喜，Annunciation，中文也常叫圣母领报或者受胎告知。上帝派遣天使长加百列来到加利利的拿撒勒城，拜访一位叫玛利亚的少女，向她祝贺，告知她将产子耶稣，那是伟大的上帝之子。他的国将永无穷尽。少女听到后，当然会惊慌疑惑，说：“这怎么可能呢？我还没有嫁人。”加百列告诉她，她会嫁给大卫王的后裔，名叫约瑟，而她将感应到圣灵的到来。玛利亚信服，说：“我是上帝的仆人，愿你的话成就在我身上。”一幅典型的天使报喜，主要由三个元素构成：天使长加百列、圣母，以及代表圣灵的白鸽。天使报喜是十分常见的宗教画，很多名画家画过这个主题。我们来欣赏三幅不同风格的重要作品。这幅是创作于1308年的蛋彩画，由西耶纳画派的代表人物杜契诺所作。在13、14世纪，蛋彩画是最常见的绘画方式，它的优点是保存时间长。这幅画收藏于伦敦的国家美术馆。这幅可谓是该主题下最有名的一幅了，来自达芬奇，是一幅木板油画，达芬奇早期的创作之一，大约画于1475年，现在收藏于佛罗伦萨的菲兹美术馆。接下来是一幅壁画，画在佛罗伦萨的圣马可修道院内，由 Angelico 于15世纪中期所作，是很多人最喜欢的一幅天使报喜。有时候根据客户的要求，天使报喜也会以更复杂的方式出现，比如这幅威尼斯画家卡洛在15世纪晚期创作的哥特式绘画。这幅画是意大利中部小城 Ascoli Piceno 教堂定制的，以庆祝从1482年以来，该地区在教宗的领导下进行自治。天使旁边的人叫圣艾米蒂斯，他是该城的守护者，手上捧着的是这座小城的模型。随着时间的变化，同一个主题的宗教画也会演变风格。这一幅创作于17世纪中期，是法国画家普桑的作品。刚刚介绍的这两幅画，也同样收藏于位于伦敦的国家美术馆。今天就先跟大家聊到这里，下次我们继续介绍另一个主题——三博士来拜，会更明显的看到随着时间不同、画派的区别，同一个主题的不同呈现。谢谢您的时间，我们下次再见。